曹文海时来运转，两口子被陈公收留，住处有了，吃饭不成问题，还有了职业。这恩人上哪儿找去？两口子感激无限，买了重礼去看望陈公夫妻，让陈公好生过意不去，知道他们困难，还给买这么多的东西。为了答谢，夫妻二人一商量，在内宅设宴款待着夫妻。哎呀，到了这一天，笑语欢声，大家非常高兴。特别是玉姑跟夫人一见面，越唠越亲热，越唠越亲热呀。玉姑就说：夫人怎么我看着您就想起我故去的老娘啊，您跟她极其相似。丫头是吗？我就喜欢闺女，要那样我就收下你做我干女儿吧。哟，干娘请上，受女儿一拜。陈公也乐了，哎呀，今儿个喜上加喜，好好好，认了干亲了。打这以后是经常走动。女人之家唠什么呢？唠来唠去，玉姑掉眼泪了，把真实的经过跟老干妈说了。父亲怎么喜新厌旧，怎么想把我嫁给老姚家，我至死不从，父亲强迫我没办法，跟曹公子我们俩私奔，这才来到交城县。我们不应该说谎话呀，当时来前并未正式成亲，可没有办法。老太太边听边哭，是啊，哎呀，情况特殊，在所难免呐。我跟你老干爹商量商量。当晚跟陈公说了，陈公也无限的感慨呀。要照这么样说，咱得成全他们。挑良辰摘吉日，咱以干爹干娘的身份，让他们举行正式的婚礼。你说这两口子心眼有多好，就这样把喜事给操办了。按现在新词儿说，给补办了个手续。夫妻完婚，看望干娘干爹，从此是越处越近，无话不谈。由于曹文海非常干练，人也聪明也老实，陈公越来越相信他，把外交上的事也委托给他了。就这样呢，曹文海有了跟外界接触的机会。说来事也凑巧，为了调查一宗案子，文海离开县衙门到外头奔走。在西关外，他发现靠着顺城的地方有一家酒店，酒店旁边是个小市场，卖葱卖蒜卖菜聚了很多的人，形成个小热闹中心。文海没事心烦闷，也上这儿溜达，乏了就进酒馆喝两杯。他发现这小酒馆不大，但收拾的倒也干净，一共有5张桌，满了的时候能装20几位客人。这个女主人很干练，碗筷擦得非常干净。另外他们自己特熏了一种熏肉，吃起来非常得味，配上几个小菜，喝一壶酒，倒也逍遥自在，外加解馋。他发现这个男主人长得5大3粗，稍有点络腮胡子，浓眉毛大眼睛的。这个人也挺和善，说话唠嗑很有风趣。这一天文海又来了，因为他经常光顾，彼此都熟了。掌柜的说：哎呦，客官你来了，快请坐请坐。
他坐着呢，先给沏了壶水，然后就问：老样呗，1盘猪头肉，2两老烧酒，4个小凉碟。对，一切如旧。好嘞，时间不大给摆上了。今天没有客人，就曹文海自己。掌柜的闲着也没事儿，拉把椅子坐到曹文海对面。我客官这么办，1回生2回熟，是不是呢？你要嫌烦闷没关系，我陪你喝几盅。行啊。曹文海乐意找人说话，为了了解民情，你不接触人不行。就这样跟这掌柜的对面坐下了，几杯酒下肚，这掌柜的扯开话匣子了，天南地北，知道的事儿还挺多。文海就说：掌柜的，您贵姓啊？我姓王啊。王掌柜，我听你的口音不像是交城人。我不是本地人，我生在太原。你看怎么样？你听我的口音是哪儿的？我听也像太原府的人。咱俩还是老乡呢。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这又进了一层。这王掌柜就问：我说阁下，恕我冒昧，您在哪行发财？我呀，我是教书的。看你挺斯文嘛。闹了半天耍笔杆的。我听说教书都挺清贫，可不是吗？也发不了财，可也饿不着。王掌柜，你家几口人？2口，没孩子，哪来的？前辈子缺德了，造了孽了，干瞪眼不生，就是我们夫妻2人，这不，他是我老伴儿。那女掌柜冲着曹文海也点了点头。别这么说，来，咱喝。接茬还往下唠，喝这酒就喝多了。那女掌柜从柜台后头转出来了，就拦着男掌柜：算了，酒要少吃，事要多治，少喝2盅吧。你是陪客人，你看你这个没出息劲儿。你怎么这么说话？我怎么没出息了？我自己家开的酒店，喝自家的酒，我没出息啥呀？我可告诉你，这位客官今儿个白吃，我请客了，拿酒来，再切2斤好肉，一醉方休。这女掌柜说什么也劝阻不住，没动手。男掌柜的急了，自己动手切了一大盘的肉，又弄了几壶酒，非劝文海喝酒。文海也说：我不胜酒力呀，喝点就够了，喝多了头重脚轻，耽误正事。什么正事？我说老弟呀，我瞅着你投缘呢，来，喝。他有点耍酒疯，就说起太原府来了。太原府的名胜古迹，太原府的这，太原府的那，他如数家珍。曹文海就问：太原府你这么熟，你这么有兴趣，你搬到交城干什么？要真开个小酒馆谋生，在太原比交城要强得多呀。别提了，谈了点事儿。谈事儿了。一言难尽，他妈倒霉呀！就为这娘们儿，要不为他能吗？这女的一听就有点急了，别说了，行了，再亲就没好话了。叫你少喝，你非多喝，拉倒吧。过来强迫着抢酒壶，就不让他喝。他急了，回手给女掌柜的来个嘴巴。本来他长得挺高大，这下能轻得了吗？把女掌柜打个咧血，顺着嘴角淌下血来。
曹文海能看着不管吗？哎呀，别！哎，怎么动粗啊？这，把他们俩拉开了。女掌柜的一甩头回里屋去了。这只这男掌柜的酒劲上来，妈的，不为你我能到这儿来吗？不为你我能倒霉吗？你还拦着，你有什么脸？文海就说别说了，大嫂说的也对，少喝点是对的。你看看你，是不是要说醉话？没有，我心里通明白，我没说醉话呀。兄弟，你不问我也跟你说，我太憋闷的话，刚才你说的太对了。放着聚宝盆的地方我不待，跑到这儿多见树木少见人烟的地儿，我有病啊？我没病，因为我怕人呢。怕什么人呢？怕你不能跟官面说吧，我怕官人啊。那你犯法的不做，犯歹的不吃，你怕什么官人？要那样就没事了。我告诉你吧，我呀杀了人了。什么？你杀了人了？杀人了？没事啊。我胡说八道。睡着了。曹文海先是一惊，后来一看说醉话，也没往心里去。就有这么个事儿。因为急于办公室，匆匆的把钱搁到桌上，他走了。打这之后就没上这酒馆来。光阴似箭，日月如梭，文海在交城住了2年整，一晃就是2个年头。喜信传来，陈公升官了，从交城县的县令升为太原府4品正堂，变成知府了。那是说这玩意儿官升3级呀，就好像连长一下升到师长，那玩意儿容易吗？当然朝里头有人给陈公说了好话，陈公人缘不错，在官场的关系处得相当融洽，另外办事也干练，所以才有这个结果。老夫妻乐坏了，挑良辰宅吉日开始升迁到太原府，接掌了大印。他的属下都跟着老爷搬到太原。曹文海更不例外了，跟玉姑高高兴兴又回到故乡。他们心里惦记事儿啊，原当初父女闹决裂了，怎么能把这个关系恢复起来呀？太原府发生的事儿，他们是一无所知，得找对了机会。等一切安排就绪之后，知府大人开始升堂理案。原来的知府做了移交手续，首先是司法的事情，过去遗留的案子一宗宗一件件的做交代。陈公可忙上了，天天晚上通宵达旦看这些卷宗，亲自过问。文海一直在旁边陪着，有时候给他捶捶背，有时帮着他参谋参谋，分析分析案情。有7宗未了的案，其中就有一个莫老五豆腐坊杀人案。这案子到现在悬而未决，豆腐坊的老头一直关押在死牢啊，没有结案，因为疑点甚多，难以定案。知府陈公反复看着卷，紧皱眉呀。文海呀，你看看这案子怎么样？文海看完了，老人家，我觉得疑点甚多，甚至我怀疑这老头
太冤枉了。我也有同感呢。这案子列为重点，明日着手先行解决。是。第二天，成功并没升大堂，升的是二堂。二堂没有厅堂的，属于保密。传点手下都准备好了，把当事人等一律全召集齐了。第二天晚上掌灯之后，他升坐公位，文海站到旁边，他把桌子一拍，戴墨武，哎呦，这老墨头都走不了路了。虽然没带着脚镣子，那走道都晃晃悠悠，得有人搀架着。这老头也金活，这2年怎么熬来的呢？来到堂上，双膝跪倒，老爷抬头，你叫莫武吗？正是。豆腐坊是你开的，勉强度日吧，也就叫豆腐坊啊。关于杀人一案，可是你所为？大觉寺的僧人是你杀的吗？案卷上标的明明白白，清清楚楚，你也供认不讳。你有哪些冤情可以从速讲来，本官给你做主，但是你不要抵赖。杀人了就是杀人了，如果矢口否认，本官也不饶你。如果没杀人，你要把始末缘由供出，本官给你做主。当官的没这么问的，得先上来震乎，你为什么杀人啊？你为什么？说出原因来，这就对了。他没想到这么的。为什么成功要这么问呢？他一看这莫老五，心说就这老头，小个不高，骨瘦如柴，他一个人能杀人，不可思议。看那卷宗上写的清楚，那和尚正在壮年5的3粗，他怎么能杀得了呢？这是头一个疑点。二一个疑点，他们家那豆腐坊离着大觉寺那井说不远，可也不近乎。他背着那么沉的尸体，又没有帮凶，怎么想法扔到那井里头？他后边就是垃圾坑，他扔到后头去不行啊。离得不远就是河沟，扔到河沟里不行啊。为什么舍近求远呢？这又是个疑点。再者一说，那凶器他也看过，那就是普通的一把菜刀，都是锈啊，就那刀能宰人吗？怎么对茬也对不上，所以他启示莫老五。莫老五一听，怎么的？历次问案没这么问过，一口咬定我是杀人犯，动不动把桌子一拍就上刑，我都打怕了。一把老骨头再打就散架子了，诉求已死，所以我招认了。怎么这官这么问？我没干这事，我冤沉海底呀，有这机会我岂能错过呀？老头想到这儿，嘣嘣磕响头，大人大老爷，我冤呢！别哭别哭别哭，说冤我也相信，究竟怎么回事？老爷明鉴呢，您那明镜高悬呢。我虽然穷，我穷的有骨气呀。我没坑人，我没害过人，我靠着干活维持生活。邻居们跟我处的都不错呀，也慢说杀人呢，我连宰鸡的胆子我都没有。闭门家中坐，祸从天上来，是这么回事？那你为什么收留衣服？我倒霉，我倒这上了。我在监狱里没事我就反思，我占小便宜，我这不是人呢，我爱小啊，
我要不贪图便宜，我能收留他的衣服吗？我能把我的破衣服和鞋给他吗？这一给我倒了霉了，成了我犯罪的证据了。我从来我也没害过人，那和尚穿着我的衣服和鞋就走了，我都没往心里去，谁知第二天他死在井中。大老爷问我，我说的都是实情，可是那位大老爷一口咬定我是杀人凶手，不承认就给我上刑。哎呀，我实在挺不住了，屈打成招。原来如此。华公，莫老五你放心，现在没说你不是杀人的凶手，一旦把正凶找着，一定开脱你的罪名。谢谢老爷，我把一切希望寄托老爷身上了，您积德行善吧，您呢？压下去。这一晚上把当事人找来都询问了，首先找的老头的邻居，都是老人，一了解情况，大伙儿都说这老头可好呢，是个窝囊废，说他杀人简直不可思议啊。接着把李正找上来了，李正是街道干部，问这李正，你说莫老五素日的为人怎样？李正挺公正，大人啊，掏心窝子说好人一个，窝窝囊囊，忠厚老实。我虽然是李正，但是我敢给他打保票，平日是好人，但他怎么无缘无故的就杀了和尚了，这我就弄不清了。但是掏心窝子说，我不相信他是杀人犯，前任的老爷这么给定了，我也没办法呀。了解民情，心里做得有数了。好，但是他跟文海一分析，真正的凶手那是谁呀？你不把真正的杀人凶手找着，他这个官司就不能了结呀。哎呀，犯愁啊，在手上压了好几天，没有解决的办法。事隔2年多了，哪儿找凶手去？也许远遁他乡，也许隐姓埋名了。这文海呢，一看老干爹愁成那样，怪心疼的，想方设法助他一臂之力。他没事就看这几件衣服，因为这也是罪证啊。这从和尚身上扒下来的女子的衣服相当华贵，虽然2年了，成色依然是那么光彩照人。就这个面料一般人家买不起呀。他把它包到包袱里，还有卷宗，拿回家去仔细分析。玉姑一看男人愁那样，也帮着他分析，把这衣裳就抖了开了。玉姑说是不看则可，一看这么眼熟啊。哟，这不是我穿过的衣服吗？这怎么会落到老莫头手里头了？这不是奇怪的事吗？文海看出来了，家里的怎么回事？快对我说明。